大雨了。下要可以啊，再去量，没事啊。要下雨啊，要下雨要跑了。要下雨了。下雨啦！下雨的吧，来吧。係啊，嚟！我就影我嗰晚我唔得咯。好激动啊！激动吗？激动！下大雨了，那么激动是不是？你要打。现在才几点，妹妹？才4点多。5点吧。没有5点，没有5点，它就开始天黑了，下大雨了。哎呦，在这里看可以啦。大风啊，大雨哦。你下雨就开心啊。去窗户那里看雨了，来这里看雨了。我要看这里的。打开。你那么喜欢这个面包吗？这个拿着，咬一口。给妈妈看。你看，真的吃了。给我看一下。这个面包它是2分甜的，不怎么甜，有2个口味。然后我弄到的这个面包很好吃，莹莹都吃了一半了。用来做早餐也可以的。里面还有夹心。雨停了。上楼顶干嘛，莹莹？下雨的不能上。女孩子看这个干嘛？我喜欢看小赛罗啊。那么的刻板的，莹莹你又不给关楼顶上面的。我在看楚留。鸭子都飞进来了。莹莹，你跑到2楼了。他把这些菇全部都倒到这里来了，本来是在盆里面的这个鹿茸菇，跑到这里来玩了。看下雨，让他看吧，不然他也无聊，在这里看着莹莹就行了。